神奇的種子，小苗越長越高，葉子越來越多，有的長成大樹，有的長成小草，都長成不同形狀的植物，有的高，有的矮，有的會開花，有的只長葉。落雨的時候花謝了，颳風的時候葉落了，花兒吸引蜜蜂和蝴蝶，嫩葉是毛蟲的食物，鳥兒在築巢，松鼠在來爬樹，女孩也來尋找她的願望，她看到風在樹林中間吹，雨落在葉子上，花兒向着陽光，到處有蟲鳴，有鳥叫，有蔬菜，有水果，有香花，有小草。哇！這裡真像圖畫一樣美麗啊！原來有種子就有植物，有植物就有希望，有希望的地方就是世界上最美麗的地方。神奇的是，種下葉子，種下咩話？種下種子，每一粒都能夠長出更多同樣的種子，帶來更多更美麗的希望。